讲句实在话，王毅跟拉夫罗夫所讲的话对不对？对啊，川普去打一个国家，这是合法的吗？当然是非法的。你有没有找到他核武的证据？没有啊，连那个洗衣粉都没有。你不是在谈，人家都愿意去跟你谈。我觉得他就是为他的这个需要，以及为他的胜利上，以他看到哈梅尼可以大概一次把他给斩首干掉。那可是这种东西就基本上像是一种已经没有任何秩序标准的新君主这种霸权作为。那到了21世纪，你看到川普他的一切是这种裙带资本主义加上新君主主义，就随他的喜欢。我们持续讨论美以现在突袭轰炸伊朗的原因为何，是否也在要颠覆政权，对中俄来做施压呢？我们来看到美国的接连的动作，打了美国之后又打伊朗，是不是也在为接下来的川习会铺路呢？川习会会不会出现什么样的变数？今天这一节我们会持续的一起来关心。好，再看到的是美以联手打了伊朗之后，引爆全球动荡，现在包括中俄也已经出面来表态喊话了。我们先来看到中国外长王毅怎么说。他说呢，美国和以色列在这个伊美的谈判进程当中，那么对于伊朗发动袭击不可以接受。那么公然的击杀了主权国家领导人，是鼓动政权更迭，更不可以接受。中方反对，并且予以谴责。俄罗斯的外长也出面喊话，他说，美国跟以色列对伊朗进行军事的打击，已经严重破坏整体中东局势稳定了。俄罗斯跟中国的立场是一模一样的，俄罗斯希望跟中国一起加强协调与沟通，呼吁立即停止战事，回归外交谈判的进度当中。中俄现在等于说直接两方都已经站出来力挺伊朗到底了，主要原因就是他们在不管是经济上或者是军事上，跟伊朗都有长期的合作，也被视为是重要的盟友。这一次伊朗遭到攻击，同时也当然会打乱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在中东原本的布局。但是我们也来稍微回顾一下，川普在今年他的动作非常的多，打击的对象从先前的委内瑞拉到现在的伊朗，怎么都跟中俄有关系？会不会他剑指的就是中俄，而特别是不是剑指中国大陆？杨老师又怎么解读？我就引一位大家都知道的，就是美国的学者葛兰仪，他在 X 上面发表一篇，他说北京对台自有其自身的时间表跟战略，不会受到伊朗、委内瑞拉或乌克兰的强烈影响。那些纸上谈兵的中台关系专家，括号，应该停止预测习近平会利用每一次全球危机来夺取台湾。其实从昨天到现在我们在台湾也好，不管在美国也好，好多人在说美国攻打伊朗会造成这个两岸之间的稳定啊，还是什么的，一大堆预测都出来。我说这些人真厉害，葛莱伊一下打脸这些人。讲句实在话，王毅跟拉夫罗夫所讲的话对不对？对啊，川普去打一个国家，这是合法的吗？当然是非法的。你有没有找到他核武的证据？没有啊，连那个洗衣粉都没有啊！你不是在谈，人家都愿意去跟你谈。你要打，其实我们刚刚讲了，我觉得他就是为他的这个需要，以及为他的胜利上，以他看到哈梅尼可以大概一次把他给斩首干掉。那可是这种东西就基本上像是一种已经没有任何秩序标准的新君主这种霸权作为。到了21世纪，你看到川普他的一切是这种裙带资本主义加上新君主主义，就随他的喜欢。那一定有大国要出来讲话，连英国这次都只是同意美国用他的基地，但是英国都没有说我支持这个作为，但是他强调他不参与。欧洲国家都说这会造成严重的影响，只有一个国家第一时间跳出来支持川普，高市早苗。那是因为他们需要川普这个支持来对抗中国。可是，在今天的国际秩序其实已经没有什么秩序可言，强国的随意的作为真的是随他喜欢。那但是这个时候有大国出来讲话，我们就把它去做等号，说你看这个都是跟中国、俄国关系密切。某种程度也许是。那伊朗2015年跟中国大陆谈成了一个几十亿美元的石油方案，
但是这一次举例而言，伊朗每天出口300万桶的石油，大概有84%往中国大陆。对，就算300万桶都没有，其实对中国影响也不大，因为那个比例很小。那它也可以立即的从俄罗斯跟别的地方取得这个替换，而不像是我们台湾其实从尼米兹从中东来的占我们的原油进口大概是60%，占天然气大概是2%，所以对日本、韩国、台湾影响比较大。因此，这个时候你来说，这到底跟谁关系密切，可能都忘记跟我们台湾关系最密切，所以这个时候，很多这种所谓纸上谈兵的一些战略专家会告诉你，从他的政治的立场或者是意识形态，那美国也是一样，同样会有这样一个说法。可是我们已经回到了一种现实主义的丛林法则了。那这个时候，你不需要从所谓的过去的那种思维、意识形态来去看待。我觉得中俄在这一次的立场上，当然是觉得美国是跨越界限，可是呢，他也知道这个是现在新的国际丛林法则。那他所说的，也许我们认为是没错，但是又能够影响现实如何呢？美以之间的这一场战争也涉及到了这当中的情报战是成为关键，因为伊朗的高层，不管是哈米尼或者是伊朗的48名的高层，全部都团灭。现在根据了解，是因为在看牙医的时候被渗透追踪在里面有这个追踪器吗？伊朗的政权是不是有可能真的这一次就被颠覆了？他喊出的接下来会有3巨头来接班，真的有机会浮出台面吗？我们今天会一次的来做解读。好，赶快来看到，其实呢，这一次川普说了，他一口气歼灭了哈米尼之外，还有48名是伊朗的高阶官员接班人选。川普说，甚至连这些人都已经被美国给灭了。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们会持续的做关注。那么包括的《纽约时报》跟《华盛顿邮报》也最新披露说 ，CIA 其实追踪了哈米尼长达好几个月的时间，早就已经详细的掌握哈米尼的所有的一个动态跟他的行踪，并且在最后的时候呢，确定了28日早上的时候，伊朗的高层会举行3场的高层会议，那地点也都知道了，包括在总统府、哈米尼的官邸跟国家安全委员会等地之后，美以是立刻调整了他们的攻击计划，就开始展开攻击了。所以当时的 CIA 是把他的这个定位情报偷偷的交给了以色列，于是以色列也就在清晨的时候，突然间战机起飞，向哈米尼官邸投下了30枚的炸弹。那么伊朗的高层几乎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是全军覆没了。情报战关键的地方更是来自于 X 上面特别做的爆料，也就是主要靠的是摩萨德，他装成牙医师，还有呢伪装成内科医师，潜入到了伊朗境内，在帮伊朗的高层植牙的时候，也植入了追踪器，在这个当中才可以精准的掌握了伊朗高层他们的所有行踪。美以的情报单位真的有这么厉害吗？连植牙都可以植入追踪器？吕舰长怎么看？我们真是大开眼界。上一次呢是真主党的呼叫器出问题，那还有后来又延续到了行动电话出问题。至于说这个呼叫器跟行动电话突然变成炸弹了这件事情，还没结束，大家还在怀疑之中。现在连植牙都出问题了。不过植牙这个问题它应该不是这么的单纯，也就是说，中间出现一个助手。然后来帮他在植牙的里面装上了追踪器，这一个科技不难，可是我们想一想，我们每一个人在看牙科的经验，那我们是不是都找我们熟识的医师？那这个也就是这些熟识的医师已经被渗透。那到底是怎么被渗透的？这是除了我们现在讲到伊朗这个面对的现在的这个残局之外我们其他的国家都要想一想，既然摩萨德做得到，你的一个潜在的一个对手是不是也做得到这件事情？那如果说我们讲到说因为现在已经进入 RFID 的这一个世界了，也就是它可以透过各种的方法追踪到你的位置，所以我们在想到说如何遮断这些讯号。那或许这我们现在的这些国家应该研发这个讯号遮断器。
然后呢，随时携带在这一些国家重要的军政的领袖上的这个身上。然后虽然可能无论是呼叫器、行动电话，或者是植牙，或未来是不是连眼镜都会出问题啊？但是它如果有遮断器的话，那事实上就可以免除这个部分的悲剧的发生啊。不过道高一尺，魔高一丈。那以摩萨德来讲，他还会想出更邪恶的方法。对，好，这是来自于这一次的关键。为什么这一次的攻击可以成功的关键之一，就是因为摩萨德的这一场情报战。那伊朗现在也说了嘛，其实在这个战争正式的爆发之前，他们就说早就已经准备好接班计划了。但是我们刚刚也提到了，川普说啦，他也把他的接班人都消灭掉了，真的是这样子吗？因为当初呢，这个伊朗早就已经布局的接班计划，包括了核心3巨头。这当中，第一个我们看到3张照片，第一个包括他的总统，目前的总统就是裴泽斯基安之外，还有司法总监，另外一位是宪法监护的委员会法学家。那么这一段期间，他们会负责就是稍稍稳定伊朗国内的一个政局的稳定。那哈米尼自己其实他在生前也有点3位接班人，那包括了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这一位司法总监之外，还有他们的幕僚长跟改革温和的这个神职人员等等。有没有可能川普这一次的行动就可以把这些接班人给完全的铲除掉，甚至撼动到伊朗的神权政权呢？杨老师又怎么看？目前新闻显示出你讲到的这总共5位3位是委员会的3巨头做过渡性的集体这个治理，那另外一个3个就是可能接下来会经由88位法学家所组成的专家会议，要选举出一位就是最高领袖。依据伊朗的法律，最高领袖是终身职，其实到目前为止2位，哈梅尼。1989年、90年的时候，哈梅尼过去之后呢，哈梅尼当时是总统，不过他也是法学家出身，所以呢，本来他不是被看好的，后来哈梅尼在最后一段时间指定他，所以呢，经由88位法学家的专家会议选举他出来。那一直到现在，这88位所组成的专家会议是每8年改选一次。那当然，现在似乎新的任务又来了，会不会裴泽斯基安呢？现在的这个总统，他其实是比较温和派，但他看起来并不是过去从神学法学家出身的背景，所以这个会是一个问题。所以这就牵扯到改革派跟现在的这个政府跟神权组织，还有就是革命卫队，还有不要忘记哦，伊朗很特殊的叫做基金会啊，也就是许多真正是掌握这个金钱的这个机构啊，他们到底会去支持谁？那这一段期间呢，其实因为最高领袖被这个斩首嘛，所以在言辞上现在都是非常的强硬。我们看到另外有一位叫做拉里贾尼，拉里贾尼是之前现在的国家安全会议的委员长啊，或者是说秘书长。他在2015年跟美国、欧盟包含中国、俄罗斯谈出了核子协议。他也是过去担任过伊朗的议长12年，然后也是这一次在跟美国在进行谈判的人，在差不多12个小时之前，西方的媒体《华尔街日报》说他说愿意跟美国再继续恢复谈判，结果差不多在就是1个小时早上起来，然后呢他又在社交媒体上面说拒绝谈判，所以显现出什么意思？也就是说务实派然后呢，理性的这个希望面对把这个情势稳定下来的声音，那在这个所谓的政权交替或者是政权斗争的过程当中呢，其实被压下来，他的声音被压下来。因此，我觉得似乎在这段时间谁的声音更加的激进强硬，似乎最后有可能取得成为最高领袖。但这样一个最高领袖诞生对伊朗是好的吗？我们就不知道了，因为也许他选上了位置的时候，你知道吗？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嘛，大家就了解到伊朗其实现在哪有什么真正的军事实力去跟美国对抗不管你美国再怎么样的错，所以呢，也许最高领袖选出来之后的这段期间但到选出来之前的这段期间，伊朗的这个情势的动荡大概还是会持续的。
好，一方面这个伊朗的接班人是谁，接下来还会再持续的经过选举。那一方面，川普接下来要怎么样去控制住这个伊朗这么混乱的一个局面？现在呢，川普他最新的喊话了，他说。伊朗他们想要跟美国来谈，他说我也同意谈，他们早就该这么做了。但是关键是，不管是伊朗方面谁来谈，或者是谈的时间、地点等等，到现在川普也没有说明。他也说了，之前曾经参与谈判的人，现在都已经不在了。那外界也开始怀疑了，川普你的动机到底是什么呢？因为发现呢，川普上台之后，他发动了许多场的攻击对其他国家，但是呢，外界认为说只是对这些国家乱轰炸而已，迫使就范，甚至只是为了美国自己的利益，像是石油等等，川普根本没有意要重建其他国家或者是稳定他国的政权，有这样子的一个说法。那委员又怎么看？真的伊朗能够出现更好的政权吗？川普在想什么？中东地区不会产生什么大动乱，大家不用担心哈。石油价格在开战的时候从72块一下子涨到81块，现在又跌回来74块，那石油商都不担心，你担心什么啊？第二个，这个伊朗内部呢，因为伊朗现在弱化，因为它的经济矛盾越来越严重，它的社会矛盾也越来越大，它的这个民族摩擦也会越来越大。那这个就看不管用什么方式选出来领导人，你如何去面对这个局面。如果不行的话，你还是会像苏联一样垮台啊！不要管它什么宗教力量有多强啊，那个都是经不起经济动荡的摩擦哦，这是我们必须很客观去面对这个事实啊。这个你再相信什么样的宗教信仰，你肚子饿的时候，你会把它抛到一边去啊。那个大家不要误会哈，那个我们在谈那个什叶派的法学家哈，那个法学家不是我们经常在法学念那个法学家，那是伊斯兰教法的法学家，他只是挂法学家之名，跟法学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那这个依目前的制度哈，它的所谓教主是由刚才在讲的88个专家会议来选出来的。但是问题在88家专家会议是谁选的呢？是这个宪法监护委员会提出名单，哈，交由全民公投的，不是你想选就可以选啊。这第一件事情。然后这个宪法监督委员会啊，有多少人？12个人。这12个人是怎么挑出来呢？其中6个是由这个那个谁啊，由这个教主前一任的教主提名的，现在教主不在了，就回到了到底要怎么产生？另外有6个是什么？总统提名，然后交由国会同意，它是这样组成的。那在国会通过一定是保守派的，这是一个伊朗的死结，除非他突然间出现一个脑筋比较清楚的教主，会引导伊朗走上正常化的国家。要不然的话，他的教主集团已经贪污成不像话了。啊，革命卫队跟着贪污，他更没有作战能力啊，所以伊朗就永远走不出困局啊。那我也不客气讲，那个司法总监也是贪污重要人物之一，贪污集团重要之一啊。那对于这样的一个体制啊，这3个人只有1个人不贪污，就是斐泽斯基安不贪，他没地方贪啊。这个就是我们要了解伊朗现在的矛盾啊。那会贪污的他就不会想要打仗啊！你不要以为会贪污的他会训教啊，他会干嘛？放心啊！那所以对于这个伊朗会衰落一段很长的时间，那对外无力，对内动荡不安，那直到了有什么解决方法呢？我们再等一等，还不急啊！阿曼的斡旋下，在日内瓦这个地方会重启美伊之间的谈判。那么谈判桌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背后更是暗潮汹涌。尤其现在刚刚关注到了美军的动作，除了2艘航母之外，还有270架的战机都在待命。再加上我们来看到来自于美国的特使，他现在也说出了川普的压力哦。他认为川普现在其实压力是很大的，因为他不能理解为什么伊朗在这么大的一个军事的威胁下，到现在仍然可以不屈服，川普为此感到非常的纳闷。好，那么我们也来看到，那到底伊朗有什么样的底气，可以到现在还是不屈服呢？首先，我们要来看到是伊朗跟俄罗斯，其实在去年12月的时候就已经完成签署了一个军售协议，金额高达5亿欧元，并且这些武器会在3年内做交付。这当中细节来看到了，包括了500套柳树的这个防空的
系统发射器，还有2500枚的监射飞弹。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伊朗自己也准备好了自己的飞弹系统，它在荷姆兹海峡这边举行首次的实战的一个测试军演，那么还测试了它的长程海军防空飞弹赛亚德3G。今天我们会请来宾特别帮我们解析这一些武器哦，可以建构的是150公里的防御网，拦截目标包括了有战机、无人机，还有巡弋飞弹跟海上巡逻机等等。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特别看到了遏制的这款武器，再加上伊朗的这个3G 的萨亚德，对于美军的威胁到底有多大？川普在这样子的一个压力下，还能像当年贝尔格勒大轰炸这样做，或者是说上次的午夜之锤这种快速打击，他敢做吗？干哥怎么看？好，所以说伊朗终究不是当年的贝尔格勒，也不会是最近才刚刚发生的委内瑞拉。为什么？那这一次哈，他从俄罗斯引进了500套柳树我要特别讲一下，它的就是官方的编号叫9M336啊，那它的前身是9M38、9M34啊，就是针式跟箭式监射防空飞弹。说穿了，这个柳树飞弹就是单兵带的，就是扛在肩膀上面。那你可以这样想，那这个它的射程范围的话，应该不高，对，它只有7到15公里的射程而已。但是它会有一个什么效果，你知道吗？就是美国海军又贵又高的那种F-35，那个战斗机，你飞一点点，飞低一点点看看，你如果飞得太低的话，你就会被我的监射飞弹给打下来，而且你很难从红外线讯机上面去找到发射飞弹的这个士兵，这就是监射式飞弹的好处。那它继承了以前就像美国的相同的标准的那个飞弹，就是刺针飞弹，我们国军也有啊。其实它的工作原理跟它的性能范围都差不多啊，就是差不多10多公里的射程，有时候甚至到了面前，眼睛已经看到了才打。所以这个就是一种什么？就是最后的一个制止的手段。那但是这次要买那么多的话，我坦白讲一句，很多500套，对，500套的发射器，然后再买2500枚飞弹，你知道那一枚飞弹多少钱吗？20万美金。那并不便宜啊，就打出去就是800万台币，打出去就是800万台币，其实并不便宜。那所以说它也经过相当的改良。以前的监射式防空飞弹只能够什么？只能够对付什么？你飞机发射出来的红外线讯号，它就去追那个热源，去追它。那现在它也可以发展到这个柳树飞弹，它可以主动找目标，主动去追目标，然后呢，它也不会受到另外的电子干扰。所以说，这一种飞弹，其实老实讲一句，是在这俄罗斯的部队里面最新的一种配备。那这次买了这么多，那我们就要讲说，如果美国航空母舰联队舰载战斗机联队在侵入荷姆兹海峡之后，直奔德黑兰的这一路上的过程之中，它会不会遭受到像柳树飞弹的这样的拦截？因为从去年的那个12日战争，当时以色列跟美国联手破坏了，把伊斯法罕那个核子设施给打得稀巴烂。那个时候俄罗斯并没有帮忙啊，没有站出来说我一定要赶快去帮伊朗一把或等等之类的。所以说，俄罗斯在这一次的交易之中，它也有一种好像是把去年没有答应伊朗的事情，今年这一次我悄悄的帮你完成一下，就是我偷偷帮你补齐了这一些这个防御措施。然后他们又在荷姆兹海峡首次展示了实战化的长程海军防空飞弹，叫赛亚德3G。赛亚德3G 其实就跟俄罗斯的那个就是舰上版的那个榛果树飞弹是一样的东西，其实它这次最大的意义是，它从伊朗海军的垂直发射系统发射出来，这个意义非常重大。为什么？因为一般而言的话，你只能够发射1枚，再补1枚。现在我用垂直发射系统，我可以连续多发。对于美国的舰队入侵，那个空军力量的入侵，它能够连续齐发的话，是美国海军它必须要忌惮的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一次他们那个俄罗斯这个赶快帮忙了，他部署了这批飞弹。对于伊朗而言，是美国是对于伊朗而言是真的是及时雨，然后美国是必须要非常非常小心应付的。
好，现在我们看到，所以美国现在面对于来自于伊朗的压力之外，其实还有俄罗斯的协助。那其实川普现在考虑的事情，除了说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在军事上面压境之外，他其实考虑的还有包括干脆直接就斩首哈米尼父子，这样子做其实是最快的。那现在来自于《纽约时报》也特别做揭露，说川普你是有想到这一招，但是确实哈米尼早就已经做好准备了，他已经指派他的是最高国家安全委员会来替军政高层建立了4层的继任的顺序哦，也就是说，哈米尼一旦出事的话，政权是能够被无缝接轨的。那现在其实呢，川普还有专家们也都在担心的事情是，如果斩首没有办法立刻达成的话，恐怕会激起的是当地的民族的运动哦，把美军拖入在中东的泥淖当中。就算川普原本规划了2阶段的打击，恐怕都是无效的。介大使怎么解读？其实川普的剧本想法，其实你可以现在归纳起来，也不过看的就是6套。那么哈也没有，就是4套好了哈。那就是说，我们就分4套，分前2套跟后2套。前2套很简单，川普打的算盘就是说，他现在不断的军事集结施压，然后外交战场在施压，然后呢军事大军压境啊。他希望达到一个目的，就是什么？伊朗不战自溃。如果根本不要打你，你就自己就怎么讲？内部就怎么样？自己就怎么吵起来了？内部就把这个现在的这个政府就取代了，然后一团乱局。那这是美国希望得到。另外一个呢，要不战自降，压力那么大，就跟美国这位这个特使讲说，奇怪了，压力那么大，怎么还没屈服？他的意思就是说，要人家不战自降。是我压力军队放你旁边，你就自己准备投降吧，对不对？这是他两个想法，这是如意算盘。到目前为止，2个都没有发生啊。那另外一套2个剧本呢，就是战而后溃。有时候我出兵了，你就溃了，你就立刻怎么样？这个国防军跟这个革命卫队2个就干起来了，总统跟这个最高领袖2派人马也干起来了。一战的时候，2边就什么吵起架来，不战而后溃。那另外一个呢是战而后降。我跟你打了以后，发觉不行，我就投降了。可是这2个最大差别，前2套是不战而屈人之兵，后面你要战而屈人之兵，对不对？那川普显然他不想战，因为昨天川普又出来解释了，因为美国的媒体就在那边说实话，我们不要，我还好你没有领用太多美国媒体通通在造谣，而且都是为自己目的在造谣。有一个媒体，自由派媒体说，这个战争川普非常想打，川普是主战派，可是美国军方他的最高的统帅也就是说参谋长的联席会议就明白跟他讲，这场战争不能打，那个后果很严重，不要打。结果这个报道一出来以后，川普一看又火了，又出来主持记者会，他说这个报道纯粹是胡说八道，我是属和派，那个军方是主战派，军方很想打，我是不想打，我是希望透过外交解决。所以到底是怎么样回事？我觉得还是以川普为准啦。川普不想打，那这个东西你战而后溃有可能，战而后败也有可能。可是你要战，你就刚刚讲起来，那个伊朗手上的东西，美国也要算算，你也准备死多少人啊？你是准备死500人，还是死1000人？拜托美国人连50个人的生命，美国的总统都不敢承担。我跟你讲，这场战争最后就变成说，你为何而战，对不对？你为何而战？所以现在川普的问题就变成我觉得他的很大的一个问题就变成，他现在上马容易，军队都叫来，兄弟都叫来，大家都在那边摩拳擦掌，准备要退了就是要火拼了，对不对？那你突然不打，对，那这些来的人就说你开我玩笑。那其他在那边吃瓜群众也在想说你又来了，你又他口了，对，所以上马很容易。现在川普最大问题怎么下马？
那这个下马，我们就看川普到底是什么，小打一下就跑呢，还是根本就找一个理由呢，就夹着尾巴就把军队送回去？美国记者已经讲了，美国媒体讲说，如果不打的话，这是平时美国历史上最大的一次威慑行动，成本是最高的一次，不打，可是呢，钱花的是最多的一次。好，现在川普打也不是，啊不打也不是，那反倒哈米尼都已经把他的4任的继任者都已经准备好了，现在看起来是鱼死网破吗？那总编辑又怎么看？其实我非常同意刚才大使讲的哦，其实川普不想打，为什么？川普上来，我们都知道，他最重要的政治目的就是要复兴美国。那整天打仗对美国来讲，如果他亲自下海，他不能复兴美国，美国会进一步衰弱。当然，对川普来讲，最理想就是像俄乌战争这种形式代理人战争，他军工企业各方面能够这个割韭菜，但显然伊朗目前的形势并非如此哦。因此，我认为如果未来形势走下去，它会介于一个委内瑞拉还有去年12日战争这样的一个混合的形式。首先，就委内瑞拉类似的翻版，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川普大军集结，然后不断跟伊朗进行了好几波的谈判。那伊朗其实这一阵子压力很大，大家知道，伊朗几个月前政权不稳，大家都知道那时候好像有颜色革命这样的一个风波，主要是经济太差，特别是物价飙涨，让很多老百姓受不了。因此，川普和这个伊朗其实谈就是，你这个核计划冻结或者拆除很多设备，你的弹道飞弹等等，进行一个紧缩，我可以放宽这个经济方面的制裁等等，就是胡萝卜和大棒用这种方式。另外，我认为美国积极在做的就是类似委内瑞拉这种收买伊朗，甚至高价贿赂伊朗内部，不只是可能政治人物、军事人物等等，他采用这种瓦解对方的方式。但这个需要时间，而且那对美国来讲，能不能 hold 住这样的状况，特别是这个川普有来自以色列的压力，也有来自他国内军方的压力，他能不能 hold 得住，把这个形势继续推展下去，让伊朗然后这个受不了，然后自己这个进行很多妥协。但总体来讲，我认为以色列因为急于要摘除伊朗的核能力，因此这种开打的压力对伊朗是蛮大的。但如果真的开打，我认为伊朗也没有什么很好的防御手段，毕竟刚才这些防空系统对伊朗来讲，可能像去年12日战争，伊朗这些防空系统像筛子一样，不止以色列重要的战机、空中目标没有受到严重的打击，因此它是单方面挨打，它唯一可以依靠就是弹道飞弹，会重演12日战争这种相互远程交火，但最后状况极可能是伊朗还是苦苦在那里硬撑，整个中东的形势事实上还是维持目前状况，没有太大的改变，大家都是继续拖下去。好，继续拖下去。那现在战事看起来其实也是一触即发的。那其实现在华府担心的事情，不只是在这个中东这边爆发这场战争，现在其实来自于《纽约时报》的另外一个说法是说，其实现在华府也非常的担心会不会扩散从中东到其他的欧洲国家，变成一场代理人战争。因为包括伊朗这背后，它有一些其他的代理人，像是也门胡塞组织可能恢复在红海这边的攻击，或者是真主党，甚至可能动用的是巡弋飞弹跟弹道飞弹，一旦真的开打的话，美军将会付出长期分散而且不可预测的代价。那像这个又怎么看？那川普承受得起吗？代理人战争？我想主要是代理人战争就是造成我们看到俄乌战争的这个消耗战。那这个消耗呢，其实就会拖了很久。但你说代理人战争，我觉得在美国跟伊朗这当中有点微妙。要什么呢？其实因为真正的敌人互相对方是以色列跟伊朗。但是现在美国有点公亲变事主哦，就是美国变成以色列的代理人，所以它本质上还是有一些微妙的，跟美国非要把伊朗怎么着这个部分的总的大战略目标，或对美国的真正最大利益，其实跟以色列不同。以色列就在这个中东的局里面，所以我觉得现在还是在看，我始终认为，对于伊朗要动手，还是要回到在整个这个美伊或者是在中东当中，就是首先第一个是军事要掌握的情报。这个以及当中要付出的代价，如同前面几位所提到，要花多少钱？我认为特别我们在思考美国，现在在讨论美国这件事情，其实不要讲
从思考整个美国五角大厦，现在美国的就是100%就是川普的意志，跟过去说拜登时代当中有很多幕僚在互相决定、互相拉扯不太一样。川普在决定什么就是什么，而且川普作为一个顶流的商人，你一定要相信我，要理解他，他很在乎钱的。他非常在乎花多少钱，花的钱能够获得多少代价。白花钱这种事情他是不干的。所以你说现在没有说那么多部队在那个地方都在花钱没有错，但他有没有从其他的方式去获得？我认为现在是因为这个都不太明朗的，是川普不确定他花了这个钱从哪里来，所以还在琢磨，而不是我那么认为说是这个政治当中的这些碰撞。而且我觉得现在作为一个情报上、军事上也需要动态的评估。伊朗现在有个状况，他好像还是要跟你谈，没有像过去显现伊朗就不怕死。我们都知道敌人最可怕就是他是一个不怕死的敌人，目前看起来伊朗好像也要在找一些缝隙要活下去，所以表示里头确实有一些磋商，无论针对钱跟情报的空间。我觉得现在还有包括美国自己本身的情绪也让川普很头痛。我唯一现在观察在意的是，川普有没有因为现在因为关税受到很大的挫折，在国内遇到还有 ICE 这些挫折，这个顶流的商人他可不是会硬吞呐、商人们都是我如果不爽，我一定要找个地方有出口。所以我现在唯一的我觉得，在俄罗斯对不对？在整个伊朗状况当中，有没有可能是川普个人的情绪爆发的转移，而让他在所谓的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客观思考当中有一点点落差？因此，真正的不是情绪，是川普的情绪。现在是不是美国说的开战倒数正式的进入10天内？川普也下了最后的通牒，包括了祭出在中东附近的双航母。那么另一头呢，我们要看到中俄现在联手锁住海峡、荷姆兹海峡，今天会一起来关心在中东的整体情势。好，现在其实非常的紧绷，因为川普下的最后通牒对伊朗，一方面是好好的谈，另一方面军事上面也有祭出新的动作。川普在政治上面对伊朗下的最后通牒说，10到15天，我给你一个期限，如果呢核谈判还是没有办法突破的话，不排除动武了。那确实现在看到了，包括福特号跟林肯号都已经正式的进入在地中海跟阿拉伯海域，等于现在在中东地区已经针对伊朗形成了一个南北的夹击态势。其他强化部署的部分，我们也来看到，美国祭出的各种270架各种的战机进入随时可以发动一个远距离精准打击的预备状态，并且呢也出动了美国的电战机，它的各式的预警机，并且在 F-16上也是第一次挂载代号是愤怒小猫的先进电子战的吊舱。我们来看到五角大厦也跟川普提出了很多他接下来可以使用的方案，这些方案包括了有限的精准打击、分阶段的升级，还有一个是斩首行动，这是最高的一个行动，斩首行动。那现在美伊到底有多紧张？我们看到包括了南韩跟波兰政府已经公开呼吁自己的公民赶快离开伊朗。那学者也做分析了，美国跟伊朗现在其实是在高风险的一个状态，一旦双方有任何的误判，就会升级为区域性的一个冲突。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委员的，川普的极限施压，双航母都压境了，能逼伊朗退让吗？那如果真的动武，可能会采取哪一些军事行动？委员怎么看？现在能够救川普声望的只剩下伊朗。他必须在伊朗里面建功立业，才有办法救他自己的声望。那要建功立业，必须得到什么？得到以色列的绝对安全。以色列绝对安全有几个步骤：第一个，要求伊朗废核；第二个，要求伊朗限武，就是限制弹道导弹啊；第三个，叫铲除革命卫队；第四个，铲除神棍政权。那这4个步骤都完成的话，以色列的安全是绝对保障的。而且可以使得伊朗不成为中东的霸权。至于所谓区域冲突，不会啦，打来打去就是美国、以色列、伊朗，没有别人会参加啦，别人也不会受损啦。那大家在要求说公民撤离什么，就是看法跟我一样会打仗啊。那川普一定开的条件哦，他的个性是这样的：你如果退一步，我就继续加码；退一步就你可以看到关税政策就有这种迹象了，所以会压到了伊朗没有办法答应的程度。那怎么开打啊？虽然有人讲说是什么有限精准打，什么斩首行动，其实一样的东西。他第一个他只会用大轰炸，那现在只是看他的本事。
他能不能像贝尔格勒大轰炸连续炸了70几天？他如果能够连续炸个100天，伊朗一定垮了嘛。因为他炸的不是老百姓，他炸了政府机关、革命卫队，而且伊朗是毫无反击的能力。那有人在讲说什么中国、俄罗斯啊，跟那个伊朗啊，在那什么阿拉伯海啊，在这演习，那是无关紧要的事情啊。中国、俄罗斯也不敢插手，也没有能力插手，因为这场是空军之战，中国跟俄罗斯在那边毫无空军可言嘛。那对这个伊朗，他现在要面对的刚好就是这个政权最脆弱的时候，他这个经济搞垮了，社会声望也搞垮了，政治的这个所谓威望全都没有了。那这个就是美国推翻这个政权最好的时机。那有人说，哎呀，大部队没有上去就没法推翻，这个跟阿富汗不一样啊。阿富汗是说你要重建一个政权，你要保护新政权才需要这么做，他根本要成立政权啊，他就把老的政权炸得稀里哗啦的，让他到处跑，瘫痪掉就可以了。因为他现有的国防军就有机会，国防军很想政变，没机会政变，你创造他们让国防军政变的机会，没什么不好啊。所以不是伊朗本身也不是每一个人都反对美国去轰炸伊朗。甚至有的还暗中窃喜，你最好把这些哈梅尼都炸死了啊！只是情报领不领而已啊。所以这神棍政权、这革命卫队声望已经掉到谷底了。现在就看川普如果把这些铲除的话，那以色列的安全程度当然提高。战争以色列会受点损失可以，但以色列经得起，没有问题了啊。所以虽然这些配备啊等等，重点还是我刚才讲的，贝尔格勒大轰炸了70几天。你能不能轰炸100天？有没有这个本事？因为很多很多的弹药啊，很多很多的武器啊。那如果行的话，伊朗一定垮，伊朗这个神棍政权一定垮。那如果你轰炸不了100天，那就变成要不要来个第2次啊？这个就有一个桥的空间。但是除非伊朗愿意怎么样，奉上不平等条约，我会合，我限武，然后那我约束我的革命卫队的这个控制范围。他现在伊朗是用革命卫队来控制这个国防军，就像纳粹用党卫军在控制德国国防军一样的道理啊！这个东西，这个锁链只要被解除，国防军一定会跳上政坛来政变取得政权，这是伊朗的传统。好，所以我们看现在川普喊的最后的开战倒数时间，做给伊朗的警告。那一方面也是针对伊朗的宣示哦，就看川普接下来的决心。那在伊朗的方面，我们刚刚也特别提到了中俄的角色加进来，是有来自于 X 账号特别做的披露，说伊朗跟俄罗斯已经互相达成了一个5亿欧元的军火协议。那《华尔街日报》也说，中俄伊3国计划近期在荷姆兹海峡这边举行联合军演。特别注意到的是，在乌代德基地这边，美军数百名的美军已经开始做撤离了。外界在说，主要就是因为担心伊朗接下来会有这个弹道飞弹跟无人机的饱和攻击。针对这些议题，尤其在中俄此刻的动作，吕舰长怎么看？我们在过年前我们就讲到啊，对于伊朗来讲，它就是以拖待变。那对于美国来讲，它就是等航空母舰。那也就是说呢，我们如果说看到航空母舰的动态的话，那我们讲到2月9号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我们还没有发现福特号它有其他的改变，但是我们看到布希号好像已经出发了。那但是如果说我们看到更近一点的，也就是2月17号的话，实际上来讲，第一个先准备穿越直布罗陀海峡的，其实现在已经穿越了，也就是福特号。那但是布希号呢？那我们等着看今天晚上那个美国它这一个海军的一个新那个学院它所公布的这个内容啊。但为什么他们会派出这个航空母舰呢？其实这个最重要的，也就是它需要舰载机，舰载机的数量其实比它部署到现在我们看到约旦或者以色列的数量还要多，而且灵活。那我们讲到说，这有关于10天到15天的这个期限呢，其实都是假的。那上一次，川普也有给这一个伊朗时间呢，但是第2天就攻击了，所以这一个完全是看什么时候进入这一个福特号的攻击圈内，它只要一进入，然后那个它相关的情资，然后有关于那个相关的
交战准则一旦完成，马上就会发动。那其实我们讲到，对于伊朗来讲啊，伊朗其实它一定不会无核化的。如果无核化的话，其实现在那个就像刚刚郑源老师讲的这一个神棍政权啊，他的这一个首领哈米尼一样活不下去。不相信的话，去看一下利比亚当初是怎么样。那至于说对于美国来讲的话，我们现在看到，我们刚刚看到的都是航空母舰的部分，其实它有非常多的运输机从美国本土出发，或者是从欧洲出发，都是不断的加强以色列以及约旦的一个部署。这个也就是刚刚那个蔡正元老师特别讲到的啊，你准备了多少弹药？我们看到那个它的运输机是非常频繁的啊。那至于说啊，我们看到说刚刚最后有提到一个愤怒小猫，愤怒小猫就是针对的中国大陆以及俄罗斯来的。为什么？因为我们看到这个装备，它其实它是一个征收的夹舱，它为什么旁边有2个白色的一个装备？那个也是 sensor， 那个 sensor 是建构一个什么？它可以接收米波雷达，因为其实现在可以完全接收米波雷达讯号的，也就只有愤怒小猫而已。那所以现在那个。五角大大说，这个 F-16已经准备带着这个愤怒小猫前进到这个战场了。也就是，如果中国大陆启动了，或者是俄罗斯启动了它的米波雷达，也就是它的电磁参数，一次都让美国掌握。因为美国当初对于这个米波雷达，只有从乌克兰获得。但是到底如何运用，或者现在进步的程度，美国并不了解。所以我们讲到说，每一次的战争啊，我们看到的都是血淋淋的部分，但是对于大国来讲，那个正是他们的这一些装备角力的最佳时刻。好，这个是我们看到美国在外部针对伊朗做了极限施压，但是内部我们也要来看到是不是它也影响到，希望能够影响到内部的政权来做一个政权的更换呢？因为最新消息是美国的特使他说了，接受川普的一个指示，会会晤伊朗的前王储。那刚好伊朗现在比较敏感的是，他的大学正在爆发反政府的示威，所以现在看起来一边是会晤王储，一边内部又有示威，是否现在美国透过外部势力要推波助澜，帮助伊朗来推翻他现在的政权？杨老师又怎么看？我觉得他当然在内外都在用一些非军事的方式，经济制裁已经是几十年了，然后呢，外交上的压力，那同时内部的这种可能的鼓励或者是渗透，我觉得大概都有，但大概都不会是太关键，因为在现在大学的示威大概只有几百人。那个王储呢，他在海外很支持，可是，在伊朗内部呢，其实我们很难去判断他是不是还有足够的这个支持的力道。那因此，美国现在的确在思考，就是所谓的后哈梅尼时代是怎么样的一个方式。可是现在从美国的媒体看起来，我看各方面的报道，他们认为这个礼拜会先小打。也就是说会先这种教训式的，然后呢，飞弹攻击式的啊，去打一波。打一波之后呢，川普已经在问了，那这个时候为什么伊朗不投降？他明知道已经撑不下去了，所以他大概知道伊朗等待你这个小打，看能不能撑得过去，然后是不是美伊之间会进行协议？那这个协议当然美国的要价就很高，伊朗是不是能够去负担？啊，不是只有核协议就会满足的。美国基本上是要削弱哈梅尼政权的控制，然后呢，逐步的去瓦解，啊，因为他知道这整个伊朗最后的关键，核是一个问题，但是呢，整个神权政权才是真正的关键。所以，可是你要去完全的去让在这个时代，在这个时间点去产生就是政权更替，哈，那个代价可能很高。你光不知道你武器的库存够不够，你产生的这个区域冲突会如何等等之类。都会有一些影响，所以他最好的方式，也许是认为说，先来小打，产生协议，让伊朗整个神权政府这个削弱，然后呢再做更替。可是这个话能不能够真的那么美好的去推动哈？可能是不是川普最后还是需要一种蛮大规模的攻击之后，伊朗政府才会真正的退让？而伊朗政府，美国到底要伊朗政府只是退让？还是说要伊朗政府立即的败亡啊？他可能也在面临到不断的评估。